我好像有半年多的时间都没有更新视频了。就是这个视频可能会有一些老朋友在看啊，所以我就在这边稍微解释一下。其实也没有必要去解释啦，其实就是自己在视频内容这个事情上面有点偷懒。但其实说偷懒也不太对，就是其实我是自己很欣然接受我自己的这样一个状态的。本身视频这件事情对我来说就是一个兴趣，然后一种消遣和一种跟更多陌生人的一个连接。那这个东西本来就是这个热情啊，本来就是有高有低的，所以当它这个热情就是减少的时候，我也是很欣然的接受这样一个减少的状态。而且我现在也有更重要的事情在做嘛，就是我在做我的品牌，所以我的精力肯定是比较多的是在品牌的那个事情上面。那我就想说，视频其实我还是有这个冲动的，就是我还是会写很多稿子在手机上面。那只是说，我就想说把它先放一放，之后再做。那今天呢，就是我实在是很想分享一些事情，分享一些东西，那我就开始录吧。那我也不想有太多的这个负担，我就直接拿手机在录了。OK，那今天呢，其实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些生活感悟吧。对，就是一些鸡汤的内容，也是我很喜欢去讲的事情。对，如果你现在处于一个比较低谷的一个状态，那我希望这支视频会对你有一些帮助吧。那这个感悟呢，其实是上个月我去曼谷的时候，在那个曼谷的飞机上面，就是感受到的。在这边分享给大家。那我那天飞曼谷是从上海飞的，然后那天上海的天气非常的阴，就是那种要下雨不下雨的那种状态。然后我们就在那样一个乌云密布的那个天气之下就起飞了。然后因为天气的缘故嘛，就整个机舱是非常黑的，就是那种很低气压的一种氛围。然后我就在那个黑黑的机舱里面，我就埋头在那边看 iPad， 然后看着看着，我突然感受到我的周围感觉突然亮了起来。然后我当时以为是谁把那个机舱的灯打开了嘛，结果我抬头一看，发现是窗外的阳光突然照射进来了，就是这个飞机已经穿破了云层，然后已经到达了一个非常晴朗的一个天空当中了，然后窗外是一望无际的蓝天。我当时看到这个景象的时候，我整个的世界都被点亮了，就是整个心情就突然变好了。我当时就是那种原来在乌云之上是这么一个美丽新世界的那种感觉。所以我当下就感受到了一些事情。我当时就有一个感悟，就是即使再多的乌云，其实它的背后或者说它的深处，其实一直都是晴天，一直都是一大片一望无际，然后非常安静宁静的晴天，它是没有变过的。就当飞机穿过那个云层的时候，你就感觉周围一切都安静下来了，一切都变得非常的宁静，非常的美好。然后那个感觉就是一个非常就是怎么说，就是感觉人生要到达那样的境界就会非常美好的那种一个状态。所以我就在想，就是乌云其实就是它只是在地球和宇宙之间一个小小的阻碍而已，就是对我们地球上的生物的一个游戏而已。其实它的背后一直都是晴天，从来没有变过。就很像有人拿了一个纱布挡在我们的眼前，让我们误以为这个世界有时候是灰暗的，但其实这个世界是没有变过的，只不过是有人在我们眼前遮住了帘子而已。然后因为我自己有在看一些就是关于身心灵方面的一些书嘛，然后最近有在看杨定一博士的那个全部生命系列的一些书，然后里面就有讲到就是生命的 background， 就生命的背景。这有点难去理解，很抽象，但是你大概能 get 到那种感觉，就是其实这个世界有几个层次嘛，那我们这个层次是
就是其实我们背后还是会有一个更大的一个层次的一个空间的。他就说生命的这个 background 它其实一直都是喜乐的，一直都是喜悦的，从来都没有变过的。就是生命对于所有人或者说所有的生灵来说都是很积极正向的。然后像我们遇到了一些困难啊，一些就是不开心的呀，一些难处啊，其实就是像空中的这些乌云而已，它只不过是浮在表面的一层，遮住了一些喜悦的一些乌云而已，就是他们都是很短暂的，很不堪一击的。只要我们心里面抱着一种就是说不管怎么样，我始终相信，就是我的生命它永远会落在一个喜悦的温床上，然后 always 有一个非常安全的一个怎么说落脚点，或者说一个拥抱在等着我们，就是抱着这种心态去面对生活，就是有一个信念在心里面，其实这些东西都不会去惧怕和害怕的。那落在最后比较实际的一个层面啊，就是当你遇到这样的问题，当你遇到这些困难低谷的时候，我觉得就是不要跟自己去作对，因为这个不是你的问题，就是这是你无法去控制的，这是生命的流动，你根本就是没法掌控的。我觉得就是我能想到的就是有2种方法去面对嘛。那第一种呢，可能就是像这架飞机一样，就是你就冲破这个云层。当然在冲破的这个过程当中，你可能会遇到一些颠簸啊，还有遇到一些就是心理上情绪上面的不安啊之类的，那也很正常。但是一旦冲破它之后，你就会获得一些喜悦，你就会很顺利。那另外呢，可能就是你可以等到这个乌云散去再起飞，对吧？就是你可以去等待这个困难过去之后，因为其实并不是所有的问题和事情我们都是要解决的嘛，有时候你就等着它，说不定这个问题自己就没有了，对吧？这也是一种解决方法。所以我觉得其实最不需要的就是陷入到自己的情绪当中，然后去责怪自己，去评判自己，因为这些事情不是你的问题，对，就是你不管怎么样去做或者说不做，其实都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这跟你本身是没有太大的关系的。对，而且每个人都有这样的时刻嘛，就是天空有乌云，然后月亮有圆缺，这都是非常正常的事情。月亮也没有办法控制自己一直是圆的，对吧？它也无能为力，所以它也会被就是太阳遮住，对吧？所以我觉得很正常。OK， 那这个呢就是今天的一个小小的分享了。那希望也许吧，可能会对你有一点小小的安慰和帮助。OK， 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结束了，拜拜，晚安。